大家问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来讲夏茶天花倒，代志就会愈来愈严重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就是天读讨厌天第一条。天就是假的意思，是咱讲天水。另外底饭，古早嘛有人讲是天饭。加油，较古早讲是天油，这个文音读做添，像讲捐油香钱给寺庙，咱讲是添油香。民间风俗若是论话，嫁出去的查某囝就爱送猪脚面线给爸母，讲是替爸母来添福寿，代表讲食面线添福寿，食猪脚会当加勇健。另外补充，有人讲是补添，生后生古早讲是添丁，亲家爱送给新娘的嫁妆或者是钱，古早讲是添妆。其实有人直接讲添。天嘛是增加的意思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加添，意思就是增加。像古早歌梦里早几个歌词，都写到，若是黄昏月娘要出来时，加添阮心内悲哀。第二个词读做天话，意思就是替人传话。加讲一寡有空无顺，煞引起两边误会惹事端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俗语讲假面会减，假话会假，意思就是替人传话，千万唔通乌白甲人加添话，若无，敢若会加添两边的误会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音读做天，另外一个音读做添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